妈妈，你会做香蕉松饼吗？你给我把妈字去掉，重新说一遍。妈妈，你给我做个香蕉松饼。香蕉松饼还不简单，你等着，先准备一个大碗，再准备一盘子面粉，一盘子香蕉，一颗鹌鹑蛋，一丢丢白糖，一杯纯的不能再纯的牛奶。把香蕉的衣服脱掉，切成小块，越小越好。把香蕉块压成黏糊糊的香蕉糊，倒入面粉，倒入白糖，再倒入牛奶，打入鹌鹑蛋，最后加一丢丢的盐。搅拌搅拌，搅成这样的面糊。锅里加一点点油，舀一勺面糊下锅，翻个面，火太大换个火重来，完美。彤彤快来吃香蕉松饼啦，又跑哪玩去了？那我先来尝尝吧。真是太好吃了，彤彤，你再不来就没有了，剩最后一个浇的了。哈哈，香蕉松饼没有了。